各位观众早晨，我是 4B 班的陈新明，而我是 4B 班的梁日峰。听日就是6月4号，是每一个香港人都应该知道的日子。自从1989年北京天安门发生了六四事件之后，每年的6月4号都会有数以万计的香港人去维园参加烛光晚会，是为了悼念当年为了追求民主自由而不幸牺牲的年轻人。今年是六四25周年，我们同另外20位同学参加了由公民教育组、世界历史科、中史科联合举办的六四纪念馆参观活动。透过今次生者与死者文物展览，我们对当年的历史有更深刻的体会。以下等我们透过这一段短片，等同学更加深刻了解当年的历史。八九民运，六四屠杀，这次是由民众自发的和平及非暴力的爱国民主运动。胡耀邦的逝世是这次运动的导火线。北京学生、市民发动集会游行，提出反贪污、反官倒等口号，逐渐演变为要求民主改革及为胡耀邦平反等要求。学生又在天安门广场绝食，要求政府公开对话。一个多月来，全国各大城市都有游行声援行动。六月四日凌晨，中央下令军队清场，开枪镇压示威群众，造成大量伤亡。其后展开一连串打击行动，缉捕民运人士，时任中共中央总书记赵紫阳被撤职软禁，其职务由江泽民接替，民主改革被扼杀，中共加强控制言论、新闻自由，打压异己。这班年青人很多只是20几岁的大学生，为了民主不惜牺牲，甚至一早为了自己准备遗书。在我们参观的过程之中，透过当年死难者的遗物，更加感受到他们对国家改革的热诚和无奈。如果同学想对今次的参观以及当年的历史有更加深刻的了解，欢迎同学去三号教研室门外的公民教育组壁报班查阅。而明天的午膳时间亦都会在温习区播放有关六四的片段。我们今天的特别节目是这么多，多谢。